肖战还是太全面了。大湾区电影音乐晚会的一首整晚的音乐，直接把舞台变成万人迪厅，一开嗓掀起高潮，一整片的红海更是演绎了什么叫时代巨星。眼前喜欢的节奏带着我们的脚步，祝福那段旋律就是整晚的音乐。别说观众了，就连英皇公司的老板杨受成也变粉丝，在台下悄悄跑过去和肖战打招呼。要知道杨受成已经82岁了，这样大佬级的人跑过去和肖战勾肩搭背，可见现在影视圈对肖战的评价是有多高。杨受成事后接受香港媒体采访，承认过去和肖战打招呼，坦言暂时没有谈合作，笑称自己請不起肖戰。打招呼啫嘛，得佢過檔啊？冇，佢啲咁嘅點請得起啊？冇。除了被杨受成追星之外，肖战还和成龙互动。当工作人员把公仔给他时，肖战还以为是给成龙的，逗笑了同桌的容祖儿和王力宏。其实从座位就可以看出，肖战现在的咖位，身边是香港乐坛一姐容祖儿以及台湾乐坛一哥王力宏。主办方这样安排，其实已经摆明了肖战如今的地位。